我做水果没服过谁，他是其中一个。中华国有吧？不止，你们学他产品结构就行，非常厉害。让大家看一下你的店啊！我做水果没服过谁，他是其中一个。哦哟，别那么高夸我了啊！潮流第一，他第二。现在一天能卖多少钱？卖不了多少钱，1万多块钱。你们学他产品结构就行，非常厉害。不知道卖啥，反正也没生意。你从门口开始给大家看好吧，主要学习一下您的产品结构。不收摊了，你看门口都盖起来了，那边是甘蔗、赣南橙、果冻橙，盖起来了，这一包一包的。这边是大山梨，这是野生苹果，这边是菠萝蜜。上山梨你卖多少钱1块8毛8，前面榴莲。哎呦我的妈，榴莲卖多少钱一斤？40多。这一天2万打底。没有，现在没有多好的生意啊。你就低调惯了。我没有，正儿八经的，这生意真不好，生意好店就不会这么干净了。西瓜、柚子，西瓜卖翡翠年华，翡翠年华你卖多少钱5块8，你2块几拿的？不讲价格好一点。我跟你说，他拿翡翠年华绝对比你们便宜最少2毛钱。这边凤梨、芒果，这边椰青、橙子、猕猴桃，浙江产的果冻橙，这就是枇杷干、橘子类的。他们说让你讲解，你随便讲啊。我这个上次跟朋友聊天嘛，只是说正常聊天聊得完，就谈到你那个模式，有些人不认可，然后就这个一直在讲我。如果你不认可我，一定是我的原因，我会自己找原因。我始终如一的喜欢你。这边都是大货，这边是小货。哎呦我的妈！印尼红8这么多，45块8。你看人家这视觉购买欲啊！我说了，苕饼大陈列，我佩服2个人，一个潮流，一个你。草莓自己买的蛋糕托，自己回来弄的是吧？丹东99没有托的，买那个平板的嘛，自己包的。你看看，大哥非常厉害，皮不多，现在太厉害了。他还卖那个帝王胶呢，南美的帝王胶、皇帝胶。没人卖的东西我卖一卖，有人卖的我就不卖了。脆蜜金柑最大的，脆蜜金柑最大那个多少钱斤的？30多，30多，你卖多少钱？卖48。还说最低有6万的货，大哥长期备15万的货，你们还没看他库房呢。中华货有吧？不止，大哥备货贼猛，今天刚到的新货呀，有20万的货，你看看整个部门干满。这边是礼盒区，而且他店牛逼在什么地步啊？他加他老婆还有员工，总共4个人，4个人把陈列搞成这样，货进成这样，牛不牛逼？现在这个好卖，对选，我看价格啊，15块8。货摆的好没人，今年生意没有去年好。我跟你说，这个潮流没来之前我也说，我说全国苕饼大陈列，我只服2个人，第一个潮流，第2个他。